将军，我们曾经因为一个误会，错过了彼此十年。这十年当中，我只能去想你，感觉自己的人生特别的漫长。但和你在一起之后，我又觉得我的人生特别的短暂。 难道让我害怕？害怕我们没有时间，去把所有我们想做的事情，全都做一遍。如果这辈子我有幸成为你合法的丈夫，我愿意用我余生所有的时间，不遗余力的去保护你。 走吧。 what I you ain't woman are you I can close my eyes I can stay behind waste my time walked into your plan like I never knew 要不我先回避一下。老大，祝你求婚成功！嫂子，祝你幸福！这什么呀？这个呀、啊，这个是一生幸约，这是一份女神协议，只要你签署了它，这一辈子你就再也不要想跑了。 对了，还有这个，这个呢，是一份以你名义注册的私募公司协议。我想过了，如果将来你不打算在投行工作，只要你一句话，我立刻和你一起辞职。到时候，咱们一起组建一家属于自己的小公司，你呢就出去当老板娘，你去挣钱，回家养我。 想得美！你想让我给你打工啊？嗯，以后赚的所有的钱都是我的，连你整个人都是我的。好，好，好，我整个人都是你的。来，好了。哎呀，羡慕！恭喜，恭喜啊！恭喜蒋总，您来了。嗯。 恭喜你们，好久不见啊，琳达。好久不见，我是来送花的，谢谢。恭喜哥，你哥成功了，啊、能看见你幸福真好。傻、嗯、丫头，咱俩不是一样幸福。别、哎、叫人家君君，现在就叫嫂子啊我就不，我叫叫你。 表哥，请你一定要好好照顾我们，嗯，保护好的，要不然，就算你是小川表哥，我一定找不着。放心吧，倒是你啊。 好好对我们家小川。那是当然的啦。别哭了，过来，过来，还差半个小时，五点半。咱们做投行的特别看重时间的利用率。我已经算过了，如果我们现在立马赶去民政局。 说不定还可以赶上最后一批领证的。